今天维修一台左摇杆漂移的 PS5 手柄，先把它连到电脑上测试一下。经过测试呢，这个手柄没有其他问题，只有那个左摇杆有点轻微的向右漂移，但是漂移的不是很大。现在打开手柄，看看能不能把它修复好。现在呢，手柄已经拆开了。今天主要是分享一下怎么维修这个摇杆。先把摇杆上的4个定位器撬开，然后把里面的铜片拿出来，然后清洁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效果。现在呢，4个电位器已经被打开了，然后铜片已经拿出来都清洁过了。现在把它装回去，然后测试一下。清洁呢，我使用的是无水酒精，然后把它盖上之前再喷一点接点复活剂。清洁过后呢，左摇杆漂移的问题没有解决。我是换了一个这个铜片之后，然后左面的摇杆现在没有问题了，已经没有漂移的情况了。但是换来换去呢，现在右面的摇杆向上开始漂移了，而且漂移幅度比较大。这时候我们用其他办法来修复一下。只是清洁一下摇杆的话，有的时候是可以解决问题的，但是大多数时候还是不好用。换了这个铜片之后，基本都能解决。但是这个电位器，换了几个铜片，这个铜片之后还是有问题。之前在网上买了这个调节摇杆漂移的电路板，今天正好来试一下。它就是把这个电路板焊到这个摇杆的背面。它有2个调节的地方，一个是调节上下，一个是调节左右的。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对应那个上下的那个电位器后面的焊点，把它这样焊到这个位置，然后调节这里就能，应该是改变它的阻值，然后就能调节它的漂移的现象。因为只是右侧的不好用，所以我把这个电路板剪了一半，只用一个。现在把它焊起来，试试效果。焊好之后呢，现在用螺丝刀调节，看看有没有反应。可以看到是有效的，你上下调是有效的。这就可以了。这个电路板看起来还是有效果的，只要用螺丝刀调节这里，就可以解决摇杆漂移的问题。最后呢，再测试一下，这个手柄就算是修复成功了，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。